噔噔噔噔噔噔，来，直接躺床上跳下来吧，朋友们。这外头这曲儿太嗨了，搞得我睡意全无啊！早上公园里面的人很多，来回散步的、跑步的、遛狗的，咱们也该起床喽，不然太阳晒的帐篷里也快待不住了。伴随着音乐声，咋样？咱睡得咋样？睡好了没？挺好的，这块挺好的，挺安静这地方。对对对。哎呀，你是够辛苦的。还行。关键你装备带太多了。今天是个好天气啊，下午还有风，还有风，还有风，现在还有风。昨天钓鱼的时候买了一些小番茄，就把它当成一个早餐。吃完这几个番茄，咱就出发。今天看样子现在有一些微风，希望别再像昨天一样的那么大风了。开始我们今天的旅行，离开石嘴的公园，向东出发。过了黄河大桥，咱们就进入内蒙古。这些大货车全部都上黄河大桥，因为前方的贡乌素小镇就是煤矿开采区，属于内蒙古乌海市，所以这些大货车呢全部到贡乌素啊。这个国道呢就是109国道，去往北京方向，距离鄂尔多斯300多公里。过了大桥几百米，咱就进入了内蒙古。下一次再来宁夏，一定不是骑着我的自行车了啊！这里就是乌海市下面的煤矿小镇贡乌素，远处的那个山就是煤矿的开采区。这些房子啊，太有年代感了。你能感受得出，以前鼎盛时期，每到下班啊，这里会有很多的人在这里逛街、买吃的小吃。现在很多这种都变成了放车的地方了，非常的适合露营。这里还有很多火车厢货在这里停着，用来拉货。这里同时能多达到10多条的轨道。整个小镇的产业支柱呢，就是以煤矿为主。现在离开了小镇，到了煤矿的区域，到了矿区这边就有很多这种大的洗煤厂。乌海能源贡乌素煤矿洗煤厂的作用呢，主要是用来清洁以及挑选煤炭，把里面的杂质给它清除掉。这样呢，在运输的过程当中就不会有很大的灰尘，以及会让它燃烧的更充分。看远处这个山啊，这山上有很多的路，还有车在上面，应该是矿区开采的地方。山体里的煤炭还在自燃，山上有很多地方都冒着气体。我也到了一块灰的路段，这里的货车一过全是灰尘，所以我需要把口罩戴上啊。但是我的身上啊、头发上是避免不了的。看，哪？嗨，来，哎呀，这个灰老大了，哎。能有个200米吧，这段路有点像开启跑图的性质。哎呀，在贡乌素的矿区出来，没走多远
就到了鄂尔多苏的棋盘井镇啊。棋盘井这里也是有超大的煤矿，所以这些大货车大多数都进入了棋盘井镇。过了这里再往前走呢，货车的相对就会数量少一点点。离开棋盘井镇，选择一条小路，有个10多公里。整个鄂尔多斯呢也属于内蒙古高原，它的海拔在1000到1200之间平均。大多数地形呢也是这种丘陵地带，有一些山，但并不算高。你看人家这个地界啊，所看到之处，地下全部都是煤炭，这能不有钱吗？挖不完的煤炭呢，好多都立着黄牌，采空区域。这个小叶到蒙西煤矿这里就结束了，非常大的一个煤矿公司，修建了2条道路，右边呢是货车专用，这边呢是小车专用。堵车了，哎，旁边是荣乌高速，所有的大货车竟然都上了高速，大部分啊。很少有走国道的了，这不应该呀。不过这个国道前方也有一个收费站，可以，这段路骑起来很爽。要是到鄂尔多斯这300公里，全都是这样。风逐渐变得大了一些。这里是棋盘井镇3北养厂社区。今天不能往前走了，因为明天我要在这里买下补给，后面不好买补给，所以露营地也一直没有找到。上哪里找露营地呢？还可以，就在这里找一棵树下，把帐篷一搭。一棵小树，一棵大树，搭在这个中间，搭在中间的两边的风绳给它一绑。毕竟今天晚上的风有点大嘛，绑在这个树上那是没问题了。只要大树吹不倒，咱们的帐篷就跑不了。这一带呢看起来有点绿，实际地上呢都是这样的。这些小草，它的土地呢主要是一些沙土，还是风沙化一些更严重啊。你搁手一拨了，这个灰尘立马被风吹走。里面就像一个小村子一样，这个社区旁边这几个都是加油站，那边还有超市，还有饭店。
一个面疙瘩汤。再搞2个鸡蛋液啊，散漫的下啊，要不然容易坨。最后搞点香菜进去啊，哇！这一碗热乎乎的疙瘩汤一吃，要是有肉的话，往里面放点肉什么的，会更加美味。烫嘴啊！一锅一点没剩。吃饱了，出来活动一下子吧，不然撑得浑身难受。今天晚上的风看样子也是停不了了。不过好在有这2棵小树，帐篷也是关不好的。内蒙古这边的风呢，它也是多变的。早上出发的时候跟下午到现在晚上的风向完全是不同的，所以有时候你会顺风，有时候你就会变成逆风。逆风的话是真的难骑，我宁愿什么风都没有，也不愿意骑逆风。那今天就这样了，朋友们，咱们明天再见了，拜拜。